三月八日，柯洁、连笑等八位获得2018年度世界冠军和国内冠军的棋手，共聚围棋之乡浙江嵊州。他们将在这里展开第一届昂立康杯中国绍兴嵊州王中王围棋争霸赛的角逐。嵊州古称单县，至今已有2100多年的历史。这里是粤剧的发源地和书圣王羲之的故乡。从空中俯瞰，嵊州四面环山，中为盆地，善溪横贯其中，犹如一条蜿蜒曲折的母亲河，孕育着这片古老的土地。王中王围棋争霸赛之所以引起棋界上下的高度关注，与它所具有的特色是分不开的。我想特点就在它的名字上，王中王。对于每个棋手来说，就王中王是一个荣誉。而且中国围棋发展到了现在，我们可以非常自豪地搞那么王中王。开幕式盛况空前，充分展现了赛事承办方的高度热情。就连出席过各种围棋赛事开幕式的柯洁也深有感触。我确实是让我耳目一新的，不论是这个开幕式还是比赛的赛事，都是我觉得之前都没有，围棋都没有这样做过，所以说我相信这次会是很有意思、很特别的一个赛事。经过两轮激烈的对决，夺冠呼声最高的柯洁分别负于米玉婷和陈耀烨，而等级分第三人辜子豪接连失手于连笑和谢尔豪。柯洁和辜子豪率先残酷出局，这个结果令众多棋迷大跌眼镜。另一面，范廷钰戏剧性的战胜陈耀烨后，智辜得手再胜米玉婷，而连笑则先破辜子豪再下谭笑，状态保持良好。范连二人携手进入四强，并会师胜者组决赛。败者组第二轮的对阵是谭笑对米玉婷，谢尔豪对陈耀烨。由于负者将直接出局，对于这样的生死大战，四人都卯足了劲。最终谭笑发挥出色，转换弃角围住中央，中盘战胜米玉婷。谢尔豪鏖战331手，以1-4/3淘汰陈耀烨，两人杀出了四块棋并排双活的局面，观感十足。两胜一负的谭笑和谢尔豪挺进四强，并保留夺冠的希望。这样，国内等级分前三的柯洁、米玉婷、辜子豪和世界大赛三冠王陈耀烨均被淘汰出局，王中王争霸赛的惨烈程度可想而知。次日，范廷钰在与连笑进行的胜者组决赛中越战越勇，最后中盘获胜，获得第一张决赛入场券。而谢尔豪状态神勇，先以1/4逆转战胜谭笑，接着与连笑进行的败者组决赛中展现了精准的计算力，果断截杀连笑的超级巨龙，成功从败者组里复活，取得另一个决赛资格。决赛前夕，范廷钰、谢尔豪不忘参加公益活动，他们与嵊州籍棋手童梦成等人一起参加嵊州万人围棋传承赛表演活动，指导当地爱好者。3月15日，首届王中王争霸赛决赛在范廷钰和谢尔豪这两位95后世界冠军之间进行。开局后，两位顶尖高手一直咬得很紧，棋局进程始终很细微。最终，谢尔豪幸运的执黑，以1/4获胜，夺得首届王中王争霸赛的冠军。确实很幸运，应该刚开始的时候黑棋亏了一些，但是就是也一直没有拉开差距，反正就是人类棋手嘛，错进错出中，最后白棋可能犯最后一个错吧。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文评论道。今天我们为您带来的棋局呢，是第一届昂立康杯中国绍兴嵊州王中王争霸赛的决赛，对阵的双方呢分别是谢尔豪九段和范廷钰九段，由我和刘老师为大家讲解啊。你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谢尔豪和范廷钰，这是我们这个王中王最后决赛的这两个冠亚军。对，应该是现在两个人都是我们的一线，都是非常强的。是的。这盘棋请大家好好观赏啊。这是冠军100万的一个奖金。对，他们呢是双败淘汰的，八个人下双败淘汰。就谢尔豪是败者组的，范廷钰是胜者组，对，这是最后两个人决下。这个规则是这么制定的，是的。这个那你说柯洁怎么？柯洁结果
两轮给淘汰了。他一开始就连输两盘是被淘汰，所以这个比赛可不好下。对，对手都很强。是。好，我们来看棋。好，我们看这盘棋啊。谢尔豪黑棋。对。走这个，开始双方都是二连星。下行。然后呢，就点三三，这个是直接的很，啊。挡了。直接的很，现在都是这是流行的，你看，三三一点就这么走。然后。挂角，对。在这儿。这个真的是现在跟着过去布局不一样了。嗯，他这么下，我们的过去呢研究了半天的布局定式全废了，全得重新学过。重新学过，一间低加，这是我们以前这倒是真有的，是吧？一间低加，但是呢，现在的下法是还是快速，这门都不走，又三三，接着点，对。这个棋就真的是现在流行色，你看大家。三三一点一长一飞，飞，哎，然后再来一下，是吧？那等于模仿棋差不多了，是吧？不，他是现在是这样，现在是先拆了一个，这个是吧？拆逼了一下，拆着一个，对，他要求逼这个三个字，然后走这个，他是还原成这个了，顶一个，对，还原成这个，然后呢，他就长在这里，再爬，爬一个，对，然后再长。这个倒是符合最初点三三的用意，就是说我三三拿完之后，我再要占这个，以后还要点你，攻你这个，这个后势，就是充分要展示我的效率、快速，这就是现在的，这是理论，是吧？现在走成这样之后呢，再来挂角，可以再还原，又还成那样了，对，那么我这是。他也下个一间家，这真的很容易还原。还原了，这还原成这样了。那就继续吧，三三，再来。这就是，继续。那就现在呢，这面稍稍不同。这个是一个，现在以前都是粘，是吧？我们那年代都是粘。现在都是爬了。现在都是爬。都是爬。在这儿也是爬。对，爬完了再搬起来。对，他如果说这走这个的话，他就再走一个。再反正是他的这个位置，这个和这个都是爬。现在是爬一个，那么跳。这。这现在白棋是爬。爬这最近都是这一跳，然后呢，这个定式算现在就结束了。对。然后白棋呢再往这面拆。然后白棋拆的这个，有点像，跟这差不多，我看着，对，差不多。要是黑棋再走这个，走成跟那个一样的话，白棋点三三，那对，如果你黑棋再夸夸再长一点，然后再点三，那就不模仿棋了。那如果一样的话，这黑棋怎么贴木呢？到时候，不，那先走一手，他再想办法的给他哪儿找我回来。现在当然他也没有那么模仿啊，他现在呢，稍稍的就改变。现在黑棋呢，这个时候呢，终于是把这个三三走了，三三就剩一个没点，他干脆不让你点了。对，这棋呢就是现在很流行的，就是一间家之后，如果白棋脱先，黑棋就是尖三三。尖三三走的是这个啊，不是说走这个或者走这个，对，直接这个，走这个呢还又脱了连扳，直接走这个，这样比较好，这样就是说你走这个，我走这个，给你顺着过来，它是要这样下。现在终于把这个三三给，现在这个四个角唯一的，最后的黑棋把它给杜绝点三三。那么这个棋呢，该白棋下啊，白棋尖这个，这就像刚才啊，你如果这样，那不是还原成这样了吗？是吧？是的。既然你不走。那我就捡起来，我就捡起来，我就捡一个，捡起来。实际上，这三颗黑子啊，其实是按棋理上说，被这个进攻呢是不太好的。对，但是黑棋因为它脱先了嘛，脱先了，对，这个你占了个大的，那么那面你肯定得都不能兜你的，你得让一个。现在黑棋贴着压，走这个，搬起来，它连扳，它是长的，白棋长，长一个。这个挤一个，这是这个定式啊，这是定式。不管怎么说，你白棋这个头硬头藏在这里，这个地方位置也站得好，应该说白棋也不差。我觉得白棋你虽然把这个角给拿了，但是这面的话，白棋的形状很好。应该说白棋也行，
然后黑棋小尖，小尖这个他是补的这个，把这个再闷住，省得你老不往外跳，我赶紧闷住这个，哎，这也是一种下法，敢闷住，或者你走这个也有可能，这个你要是这个呢，我这个攻着你也可以，对，是的，哎，你往外走，你也可能，如果再不走，我有可能大吃吃多一点，是吧？哎，这也是一种下法，哎，他走的这个呢，就吃住这面把这个形成地化，那面白棋看你怎么攻，哎。你现在如果吃是不好，不行的，因为吃完这个之后这儿有个扳，这个扳下去很严厉的。哎，对，你要这样是，假如说这样，这一打吃，那黑棋太便宜了，这个是黑棋最希望的。再一扳，这成打劫了，对，你还没法进吃我。这千万都不能动，大家都不走是最好，这个大家都不能先出手这个地方。现在实际上最好啊，你就干脆就这么攻他也可以。哦，您觉得就小飞也？哎，先不要打吃，先把他让往外飘。啊，先让他逼得他没眼。你虎哪怕粘都行，都给你。是的。哎，这样的攻的话，白棋形势还是可以的。哎，这边再说这个白棋形势，慢慢先攻着，一步一步往外攻。应该说你黑棋的控啊也是有限，他。只要走扎实的走就可以。您站在白棋这边，白棋哎，白棋现在应该是白棋好。白棋不错。就现在那个这个 AI 给的软件呢，就是因为你切七目半，一开始白棋的分还是高，就胜利白棋七目半还是白棋，好下。据说这个决议给出的这个，就 AI 啊给出的这个正确的胜率，据说是正确的胜率，说一开始如果切七目半的话，白棋是。57%-58%啊，57%-58%之间，对，这是他给的那个分数啊，胜率概率。那么现在白棋呢走什么？你看范廷钰啊，他走了这个范廷钰的这个棋呢，他也比较喜欢实地的。对，是的。他喜欢是注重实地，他是特别典型的注重实地的代表，注重实地的代表。是的。这个木扣得很紧。是的，是的。这是不是跟地域关？他是上海人啊。这个算目算得很清楚，没错。这个现在啊，他走了这个，靠一个，靠一个就是来这个扣一扣你的目。对，哎，扣扣目啊。这个棋呢，你要是让一下，当然是我就行了，是吧？先靠这个，他是走的这个。然后白棋，你要是财迷，就干脆走这个。对，而搬这个，他是长的这个。是的。你这个棋呢就面临选择，你如果走这个他往外拐，这个有可能就那个什么损进来了。是的。所以呢这个靠呢让黑棋两头要给你选择，应该说这个时机也挺好，但是实际上你可以再缓一缓往那边走更好。他实战就这么下压，那么底下呢底下这个地方有可能起死回生了，本来是被你吃了，现在呢我就是说这个棋呢这个地方要活出来。对。活出来，这个棋要是活出来呢，把你的控掏了，从这个目来说是挺大的。是。哎，你比如说你要挡，我这就搬粘。哎，这是白棋希望的。你看我这个两个眼很做得舒服了，你加一个没事儿，一加这活的没事儿。而且关键是这还有两个点。对。哎，这样是白棋的希望走成的参考图。直接就来了。直接。那么黑棋现在，对，点了一个，点一个，这个时候时机恰到好处啊。其实我觉得这个白棋要是都活出来啊，我都觉得黑棋这上面，因为本来我们刚才看他挂角，黑棋这个地方是四手棋，对他一手棋，对，多了三手棋，多了三手棋，多了三手棋被人家靠进来，然后被人家活成这样，他还是小尖了以后才靠进来，对，多了四手棋被人家靠进来，对，然后下成这样，人家都活的，你在外面这个后市能不能发挥，现在还是个未知数，是。而且对人家这个一个特那边头特别铁的头，这个头是比较舒服的，特别铁的头。对，所以我觉得这白，所以白棋要马上出手了，把这个好点他就不愿意错过。本来是你要是再慎一下就可以飞那边，那现在呢他就直接的就把你活出来，然后把你的木打掉。这个下法呢，应该说是黑棋对于这个小范喜欢实地的话，也是一个很难受的。因为把他空给他拿掉之后啊，不太好办。拿掉之后，你下面只能经营中央了。没错，他逼他去围中间，他而且这个中间他不知道怎么围的。粘上对，他跳，这个就是点了跳，这符合这个黑棋。你看，
又把脚拿了，又来攻你这个后势，哎，后反来攻，这个厉害，这个厉害，这个棋，他走了，他来这个地方钻，后的地方钻了一下。那正常是这个，好像这个，这个是比较正常。他们不是说刘老师这个棋形有一个搬断的手法？是有啊，就搬了断。对，搬，但一般是这样，然后呢要这个，要这个，这个呢。就是说你提我再打这个、哦、这个是厉害 是应该可以下这个、嗯、这个其实可以粘之前都可以这么先施展一下对、哎、因为这个劫反正白棋很轻的对无所谓的对打出来这个白棋就没有马上走这个劫呢可能他没有马上其实先摆一个劫再粘怎么走一步一步打着劫往外走也挺好现在白棋没有走这个走这个但是也是先钻一钻看一看黑棋往哪硬然后再说那边、嗯现在黑棋呢他就不是挡了他是立了他立对他立了为了进攻这个、哦、是那白棋爬这个也很舒服弹没也很好哎反正这个棋是活是没问题反正他把木都给拿了把你破了本来以为就把那个子吃了结果人家全活了活得还挺舒服就是是这黑棋下得不太愉快我觉得现在这一面呢就基本上走得差不多了嗯差不多了白棋也走了黑棋都大家觉得基本定型也都没啥意思了、嗯、就不往下续了现在就那头了大棋都在那面了黑棋、现在实际上要白棋动手很想我就很想走这个是这不攻着他吗嗯但是呢现在该黑棋动手了可以打入这个嗯当然非常大这个棋打一个非常好也有这样的也有这个打在上面打在上头也有、嗯、哎然后拖一个对对顶着、哎、他如果说挡哎对搬这个、哎、您正好搬一个、哎、是吧哎对这是白棋就是说黑棋希望走成这样的然后立下来哎对然后您还恨不得打下去挡下去这个是啊这个棋也有些难受的对我觉得白棋太难受了一下、哎、这粘上被冲一下不知道怎么办哎这是他哎比较喜欢的、嗯是吧嗯哎好那么他没走这个啊实战、嗯、实战都打这个也是一个很有力的下法对嗯他想走成什么样呢他是压一个是必然的了好是吧然后他挖一个他挖一个呢就是说你打这个他粘这个嗯你一退呢他一回来连木他带安全都有了对这还是很大的哎这黑棋希望走成这样但白棋估计这个特别大不能接受这个变化这个特别大、嗯、这个走了这个之后又捞木又那个什么嗯这个挺好是的你这一长我这一尖你看这儿有扳嗯这儿有断有断有加这个棋黑棋好下对那么实战他是这个棋啊到这个时候呢白棋就得拼了打吃实战对实战走这个长对长是必然的、嗯、他把这个吃了是了对因为你粘被他蒸掉是不肯的对被抓一个如果你要是特别喜欢实力干脆就这样这个呢但是这我现在突然发现黑棋蒸不掉啊刘老师我没看错吧郑子但是蒸不掉这不行啊这个粘上是吧哦可能站不动不好站你这个棋这样的话这个战斗是不行的你看这里有这棋啊对这马上顶过来这是要命这个棋你争他也争不掉对这是一个乱局这个可能白棋不敢这么想他不会这么试试哎对但他可能是度过之类的哦您说他就这么度过这也是一种下法踢掉把这个吃掉哎对这种一种下法嗯哎这是如果特别哎喜欢实地或者要没大棋都可以但实战他不实战我们看实战啊实战这样他是打吃掉打底下的对、嗯、打这个踢掉对然后再打吃打这个因为你走这个我倒是高兴了、嗯、因为这个一般这个棋给你吃啊没多大他、嗯、这个黑棋不肯他希望打成这样你粘上我再回来、嗯、这个没关系这个没关系这打着一下这可差多了差很多对但是就在这个时候呢、嗯、那棋就双方就开始拼劫了这里很重要很重要啊这个白棋呢作为白棋来说他是不能忍下这口气的对所以他必须要跟他开劫了他宁愿转换开劫了这个劫双方都很重应该说黑棋更重一些、嗯、所以他就没打算硬对他搬这个劫他就看你是冲这个还是搬那个
冲那个笋的那个什么，他搬这个。哦，这个、他是搬这个的，是这样。搬这个节、嗯，他可能认为这个搬一个即可，实际上也是、嗯、这个搬这个角啊，不光是木的问题，嗯，还有他这一块的死活问题，嗯、木加厚这个特别大，可能我觉得这个要大于那个。哦。这就不好判断，这因为光属木还有厚薄就厚薄，对，就只能凭经验说这地方到底谁大一些。黑棋也是拼了，这个棋只能打劫了，嗯，他把这个搬着，对，这等于这个就给吃了，是的，是吧？这个特别大，嗯，然后黑棋逼了一下，在这儿，跟他交换了一下，再走这个打飞，哎。这个棋走成这样，等于是把这个角归白棋。嗯，这个得到了这个转成这样了，这么本来是有可能被攻，现在我成后势成控了。没错。双方等于来一个大转换。嗯，这个隔算一下呢，应该也是一个，说怎么着呢？这个转换。你要说差距不是很大吧？说两分嘛，也不能完全说差距不大。对，有的是偏向白棋，说白棋这个实地，白棋实地很大，很大，确实吃了二十多。吃着了是多少？局面容易这个简明。嗯。也可能白棋这个时候形势不差。嗯。这个棋呢，就关键在这个时候啊，白棋它补的方向可能，这个也是个好点，对吧？对，非常好点。他大飞了一个，他是走的这个，是他应该补这个。我就很奇怪，他为什么不走这儿呢？他走这儿不是很明显已经把这个子吃掉了？哎，对，吃的活干净为好，活干净多好、啊、哎，对对对对对，这个棋你压一个，我就老实再补一个就行了。嗯，哎，这个呢就干净了。反正这个头我这儿能压，这儿能钻，对，也没封住啊。这个呢，就是这个先活干净。对啊，这个就好多木呢、这还有。剩下呢，中间的空呢，看你怎么围。嗯。哎，这个呢，我就下面下手呢就方便了。没错，我也觉得是他应该飞一个，嗯、哎，宁愿被他压一下算了。对了，他没有这么下，他是跳了一个。他跳这个呢、嗯，看着形状好，但是实际上。是有问题的，被人家尖了一下，他马上就尖。对啊，这个尖一个呢，就是大家看啊，如果你走这个，他就跟着顺，再冲，他一段再吃啊，这是切个断呢、啊，这不行啊，再走，提掉，再走什么？这只能粘回去。对，粘回来，关键是啊，他我说我团一个，你也很难过。哦，还有个团，团一个也很难过，可不是吗？你是这里有，这都很难过的棋，嗯。团一个等于是以后这个地方还是有问题的，嗯，随时这一团就要命了，嗯，这等于是我挡啊，基本上就先是这一团就麻烦了，对，哎，所以这个棋这么顺呢，他也顺完之后这一团怎么办？嗯，是吧？也一直攻着你的这儿，一搬就下来了，嗯，所以这个棋他也没办法，最后想了想啊，也不冲了，直接粘上。那如此来说的话，你还不如一手对呀、啊，干净就什么事儿也没有了。这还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都数到这儿已经十目了。对呀、啊，这个就不简单嘛。对呀、啊，我觉得这样多合适啊。哎，这是简单，这其实这个有点问题，这个是、啊、这从这儿开始，被他一尖，那后面麻烦呢可能还有，哎、这个棋被他便宜了之后，这个地方啊还没有彻底活干净，有可能还会被他便宜啊，哎。好，我们现在走成这样之后呢，黑棋实际上现在白棋啊，还是木很多。对，黑棋的围中控啊，是个麻烦，不好围。没错。它的头绪太多，你看这里也钻，这里也能钻。嗯。这边头又是硬头，怎么围？对吧？围出空来不容易。他一步一步来，他先搬脚。先搬这个。啊、好。先搬这个。哎。那白棋下得很结实，他是走这个。对他让你，他说你这个还我你吃不了我你还是过不了啊，我是活的。他把俩吃了，嗯，对吧？然后白棋拐一个，拐一个，这个棋它是活棋，你走这个的话，它也活，它就算俗走也活的。挤一个，然后再挤一个，哎，都活的，补一个都活了，活的，活的特别简单。哎，这个就挨着马就活的，他这个棋呢也没有，他是走的这个靠一个，嗯，走靠一个。嗯碰一个，靠一个，嗯，靠一个呢，就是白棋搬是吧？对，搬底下，搬尝一个，对，尝一个。
那么这棋下成这样的时候呢，我觉得就白棋可能现在要选择一下，他这里可以出头，嗯，可以跳出来，但是跳出来呢他没活，哎，这整块棋没活，他是不是应该就地做活，还是应该出头呢？嗯，这就是一个选择和判断问题了。所以呢，我想也是给大家留个思考的时间，大家可以想一想这棋接下来白棋应该怎么下。好，休息一下，一会儿见。好的。好，欢迎回来。我们正在为您讲解的棋局呢，是第一届王中王围棋争霸赛决赛，由谢尔豪对阵范廷钰。刚才呢，和刘老师为大家讲到这儿，讲到这儿就是。一碰白棋搬完了一长一长啊，对，下面白棋的选择啊，白棋会不会出头呢？这白棋，这个棋出这个头吗？对，不知道是不是应该出来，这种地方就很纠结，刘老师，我觉得，这个棋出头也没啥，这个也没啥意思，就很没什么技术。他是做眼比较那什么，他是走的这个先看，他是做眼的，接上接上对，然后他搬了一个搬了一个。搬的时候黑棋先搬这个，白棋长，对，然后扑，对，这扑先手啊，他是补一个，嗯，他立了一下，对，他做眼，先做眼，如果出头啊，这个地方太硬了，他很厚，哎，也没啥意思，嗯，没啥意思，他干脆就做眼比较好，对，然后黑棋顶了，他就。他就粘上了，这个时候可千万不要往外出头，对，他这个扑还是有用的，大家看他一冲，这个时候要走给他点一个，这一点他是先手破你眼，点呢这里一段不是俩没了吗，你走这个他有这个他一挡，哎，大家现在看这个扑照一下很有用，哎，对对 对, 对, 对，破了一只眼，他是这么算，你要这么吃他一送一个，就先手破你眼了，哎，所以呢这个棋他顶的时候他顶的时候必须要粘，要不然你如果这个不利你直接出头了，对对对对对，倒是这个时候，嗯，该黑棋了，黑棋挡了，挡住，这个黑棋可以考虑慢一点，嗯，先不挡吗？这个、先不挡，先不挡，哦，这个先不挡可能，好，这个地方没啥走的了，这个我觉得他走这个你，这拐一个你的活棋、嗯，这个目前来说黑棋可能有多种选择了，嗯，黑棋比如说这个，贴一个也是一个选择，也很大，也很大。比如说这个也是可以选择、压住，压住，嗯，对，也是一个选择。我倒觉得这个你要围中央就压住也是很凶的，对，很凶的，因为你走这个搬 我就顺势搬，哎，对，反正那边都活的，你堵不堵住那个意义也不是很大。慢慢这两个就算都黑棋不怕啊，是的，不怕，嗯，我觉得应该这样下，嗯、这样下呢，黑棋可能中央啊，至少也挺吓人的，嗯。他谢尔豪呢走得稳当了，嗯，谢尔豪也很有自信，就是说很有自信的，就是不着急，慢慢来，这是一种下棋啊，对自己的官子啊各方面比较自信。像我这种没自信的，经常会一到后面就慌了，就没那么稳当，总想走得过多，着急，想多便宜点，那个适得其反，嗯，有时候反而容易把局面走坏了。现在实战我觉得压一个是个选择，或者这个也很大，对，这个因为他没活，对，非常就是马上就是说攻着白棋呢，嗯，哎，所以这个点也可以看，但是这块棋它是受到的威胁，嗯，现在实战他是把这个挡了，就顺势，当然这个挡是一个顺势，感觉这个形状挺好，连为一片，没错，哎，就是将来呢就是这边可能隐约会成出点木来，但是现在还不知道能成多少木哈，但是你看他是拐这个，嗯，拐这个挺好，这个所以说我觉得这个点很想走这个，他就因为他先搬了，他搬一个，搬是他的先手，嗯，是吧，然后长这个跟着长，对，长这个白棋呢就一路压回来，嗯，这个木呢反而把你缩小一点吧，是吧，我还以为他会接着贴呢，对，我也觉得有可能贴啊，对，我就很奇怪，你要是像凶一点又都是搬的，可能，啊，都可能，这很第一个刘老师就强调想压过去，对，是吧，对对对对，这个刚才不能搬是因为有断打，现在可以搬了，现在可以凶一点，可以考虑搬掉，嗯，就是要拼的话，我要我着急我都可能搬，走这个呢白棋可能再来吧，那就对啊，再压，我不知道他现在会不会搬，但是你现在搬，对，也要搬吧，即使就搬一下呗，那 就这样呗，大概这样，
啊，这是反正白棋呢那个先手之后，然后白棋再走什么？嗯，他实战我们看他实战他都没走，他是把他把这个打拔了，那个打当然也很大，嗯，也很大。那么粘上之后，的确是个大棋，但是这个棋呢，黑棋终于被拐找到机会拐了，可不是吗？找拐一个很大，拐一个不管怎么说，我再一封呢，这个棋就你没头了，哦、这个地方都是木了。那这样不行，我觉得是吧？嗯、这个所以这个拐也很大。被黑棋先手拐到了，等于说。哎，这样，哎，实战的白棋再一跳、嗯，这个地方呢，暂时来说，你比如说这样加一个，它可以顽强立，它必须立，对，嗯、哎，你断它能够吃。长。对，那我这要吃这个。啊、哦，吃这个，反正你先点一下，我就提掉，是吧？哎，对，现在不过你现在点呢，哎，有可能就行了。哦，现在可以先点，现在点，那也可能这两个不断，就直接点。嗯，单点，单点，单点为佳。这个棋呢、嗯，还是有棋，你不能粘，但我这一断就出棋了。对，是吧？嗯，这个应该说，哎，你可能是这样，这个，它这里有个吃，粘上。对对对对对。哦，哎，提，我就挡下去，各走各的就完了。对，对，他应该这样，这样呢，就是说，是一个变化，他能打穿，但是呢，你脚上受损，哎，你比如说我这以后一吃，这还有吃，对，是的，哎，就反正是就是说，他有各种的，说不定还是先手这个一吃是吧？对，哎，这个是一个变化，但是呢，你打穿虽然说很大，但是你这脚上也损失了。这加一个也损。哎，对。哦、所以说这个虽然有个加，看来这个打拔也很大。很大。但是好像还是觉得是不是中间贴一个？拐是肯定必须。那那个地方打穿先暂时先不用管啊，这个先留着吧，反正。白棋跳看也没办法，嗯。下面黑棋就是中央怎么围了？飞一个。飞一个，飞一个，嗯、对。飞一个呢？他这个是比较虚的地方，因为这个棋不走啊，嗯、这个中间都围定型。你拿黑，哪怕白棋往这中间这么一走，你怎么围不围？往哪围？这里有弱点，这里我中间，你这围没多少目。对，哎，所以呢，这个飞不管怎么看着虚，但实际上是、啊、很大，也要走。对，他搬一个，白棋长，长一个，对，粘住上是吧？嗯，这中间也看着也像是。也可以，我也能虚虚的围不少。你如果虎一个呢，我就搬了连搬。对他这个撑起来也不少、也不少呢，这个。对啊。哎、这个地方也进不来了，嗯、是吧？嗯。哎、这个也不少。所以呢，这个棋呢，白棋来破木，怎么破？白棋跳了一个。跳很大，很大。跳这个、嗯。跳非常大。这个、你既然围那面，我就要走这面了、嗯，是吧？你这个粘是肯定的，不走被我断了。对。现在。黑棋尖了一下，尖一个，这是你的先手，这是你的，啊，这是他的权利、嗯，对，权利，这个太大了，不走我这一挡都过了，是的，哎，飞这个，大家互为目，嗯，就这是成了一个，其实像到现在啊，倒是，这棋局还是势均力敌的，我发现，哎，是，就是说，像谢尔豪这么自信呢、啊，嗯，也有他道理，就是说还是走了个西棋了。对，并不是很说、嗯、大家看白棋好像挺不错的，看似白棋啊就是很顺畅、嗯、或者是局面看优比较优势，但是呢后面这个下着呢就几白棋因为也没有可能没有继续压，嗯，或者稍微松了一下，但是这个局面是个细棋，哎，非常细，我们说细呢反正没差个两目，哎，对，但是这个棋呢、嗯，后面这个白棋看白棋怎么硬了啊？白棋冲了一下，白冲一个，这个冲也是长，冲是肯定他的先手是吧？然后他拖了这个，拖这个，嗯，拖这个。我不知道刘老师他这个拖他是担心一些什么呢、嗯？为什么一定要先拖掉呢？他是觉得被人家贴过来他目数是受损吗？有可能，还是觉得他挡下去？这样跟他交换的话，他这块棋他心里有点不踏实，被人家团着一下。嗯，挡这个走了这个之后，他走完之后，他是不是有点担心人家会团在这儿了？那当然有可能，嗯、哦，有可能，这害怕。对，害怕，所以他拖了一个，嗯、拖了一个定型，哦、这个是这里的定型是这样的。那他都拖，你这必须要搬这个。对，你如果粘被我挡住，那便宜了，是吧？嗯，所以是你要走这个，然后他断，对。
这是一个常见的一个定型的手段。脱了段。对，脱了段呢，现在我两边都可打，但是我都保留。对，先留着，都留着，不着急。对对对，都保留，不要马上走。白棋啊，白棋爬了一个，爬一个，这是他的先手，这个棋也很大，然后把这个粘上，粘上，他粘上完了，就这个就很已经是很显然，这个不都不用到那个点了，这个可了不得，这一家就一立这个他就走这个了，他这样呢就这个不得了，这叫出棋了，这打吃的话就打劫了，这不行，这个太厉害了，所以说这个把黑棋补了。打吃，对，他打吃这个，打吃这个呢，大家就和平解决，都定型了，这个那我这个打也就打掉了，对，他要不打的话待会黑棋团掉了，对，这样呢就是白棋收官，黑棋都让他，然后这个地方成为空了，就可以点空了，是的，现在双方都挺有自信，就现在应该说谁好谁坏呢，就看那个什么，如果白棋这么收的话，那其实中央这个也很大，我觉得中央啊，他这个地方是对对对，现在怎么收束的问题了。现在这个白棋，如果这个死活你因为你有这个打有这个打，死活不是问题了。对，死活是没问题。没有问题，那就破中央，对吧？如果狠一点的话，比如说你往这边走或者这个走也。对啊，我很想走到那一带。这一带。但是他是不是会有点担心呢，刘老师？他怕担心把他分断了。他给他断了。比如说这个你给我分断。对，我不知道能不能断了他，我是怎么断的。对对对对对。这个。搞不清他是怎么个断法的，不是很明白。不明白啊，这个棋就是看你的有没有那个手段手段，这个。这个都是比较凶的，比较凶，比较凶，比较凶。我这也不客气了。这个棋，这个就直接上招了。这个棋呢，你能不能我没看清，就是说能不能把我给吃掉？这个需要你的手段，不见得能行。这个吧，那就这个比较凶，比较凶。是的。而且你这个中间还有、那个，我觉得我没把握，但是。我不知道能不能一试，不会吧？这个可能吃不掉，吃不掉是吧？这样，我就算我来个俗的，我这儿有加，这儿有加，那不就完了吗？打完了加死了啊，对，好吧，那我只能尝一个，对，大概这个棋，我觉得不太行，概率很低，是的，是吧？概率很低，这个棋应该您哪怕走这个，也是我觉得吃不掉。我也觉得吃不掉了，但范廷钰好像特别稳健，好像吃不掉，是吧？他特别稳健的时候，老觉得他是不是判断觉得自己够了？你这个走这个，我这儿这个也总可以吧？还有我这儿先拐一拐也可以吧？这个棋不容易吃着，是啊，走这个就可以，或者这个，这样的白棋啊，只要吃不掉白棋啊，应该形势好。是的，应该白棋稍好一点吧，稍好一点。对，就是说你这个围的棋啊，就有点难受。他走的什么呢？他走的小跳，他特别稳健。稳了。稳了。稳了。这个小跳就是这个小跳呢，黑棋抓住了之后啊，哗一靠。搬。连搬。哎，这个棋我又顺势围起来了。对，这差好多目。这个差的有点多。这个有点多，这个呢就大家就定型了。其实你这个棋呢，不要这个不要慢点走，慢点走，这个棋还是我就是还是这个吧，这个大跳是吧？就靠是这个点是，你就是这个最好，这个这两个选一个，是的，这两个选一个，这俩选一个，如果就分不断，这个棋就空多了。对，这白棋明显要好一点，对，明白也好，他实战一走这个，被他这一靠。然后这一走一连扳，你看这个定型啊，然后黑棋呢，黑白棋呢，他也没长，他是这么来，他粘上，你也不能往前进，往前进他给他断了，这个断是成立的，对，是吧？这还有成立的，你只能粘，这一挡，这个棋刚才您说他这样断了是吗？是断了。那如果说他拐呢，他是不是往这儿口吃？那这个打对啊，是。他这往回，即使连回去也没多大意思。这个作战不行，这个可不。这边损失惨重。这个不成的。不行。不行的。所以他只能粘回去。粘上。那么黑棋拐住。长拐出来。然后他长了这个。
这个棋一连串的交换呢有点问题，为什么呢？这个白自然让黑棋围住了，对，自然的围，白棋只是在这儿走的没有意义，嗯，或者说是一个像效率不对了，不说他当官吧，但是效率不行，主要这黑棋围的还是有点大了，这一粘这个棋还要自身也要问题啊，对，他就跳了一个，对啊，这不我这一跳这自身都有问题，小心联络问题，他这个棋就是虚拟的，又围又来走个空，当然这个很大了啊，对，但现在呢白黑棋，黑棋把这个连回来，这个实际上确实大，因为你不走的话，人家即使把你这两个子冲死也是很大的目啊，刚才我一说其实收官这么走围得很大的，假如说打哎就搬一搬，这围这很大，对，非常大，这步棋很大，哎，他被黑棋这么一走呢，嗯，他不是木的问题，他还有死活问题，对，嗯，木加死活，他连一个，连一个，然后白棋中央拐了一下，拐一个，因为现在这个进呢，你这个拐它能挡住，你也进不去、啊。尖我能挡，它拐了之后，这个倒是一般收官是这样，不走我就能搬进来。是的。哎，对，而且你要搬的时候，我是要冲的。嗯。要冲进来。对。冲了打，不是单挡。单挡被你粘了，所以那个这个拐是一个好手段。嗯。啊，白棋。黑棋先提。黑棋先提是好手段，为什么？你如果敢这个。我这一团啊，这块棋没有木了，这两个下面只是一个眼了，后再一个眼找不到了，这是绝心，白棋必须得赢，哎，不能搬，哎，做眼，对对对对对，哎，然后黑棋把这个压住了，压住，嗯，顶是先手，他多压一个是这个断以后有利，对，哎，比那个搬好，嗯，尖是先手，这是你的先手，是，白棋是不是飞这个？嗯。他先飞了一下吧，先飞一个，哎，这是你的先手是吧？哎，长一个有先手，这就粘上是吧？对，哎，把这个冲了，冲一个，长，哎，现在目前来说，现在呢就进入了官子阶，彻底官子了。对，如果你跳是他不会粘了，他可能会走这一带。对，你要断呢，他正好把这两目团上。哎，对对对对，对他来说是这个，你把它断开无所谓的嘛。对，嗯。那么这个棋它要尖一个吧，嗯，它是走这个，它是尖的，哎，当然这个必须要走的，不走在本，哎，先手，这个它是先手走了吧，对，这个走了，这个才先手挡住，目前这个黑棋啊这一路收，你看最初没走这个，这个棋被黑棋收的也挺惨，嗯，可不是嘛，这个差很多目啊，这现在不管走成这样还是个细棋，还是个细棋，依然很细，非常细的棋，非常细。嗯，黑棋也没长这个，长他会就双了。对他觉得不转这一下，所以他是单断的。单断好，单断可以。单断这个，对，单断的这很有可能这一带会成出这个断呢，有生出木来了。对，嗯，现在这个断呢，你怎么办？你这个怎么哪边打？要着吃，多数是可能就是往这儿走，是吧？这是先手，是吧？哎，实战就这么下的。嗯，他把这个扳住，黑棋这个是好棋，这个好单跳，单跳好棋，单跳好棋。哎，现在因为你断了，我这是能活的，对，你也舍不得断我啊。他是吃这个，嗯，哎，然后又长了一个。这个棋黑棋便宜了，黑棋便宜了。这一带呢是这样，就是现在白棋有面临死这三个还是死这三个，对，反正你这总有一边是死掉了，这个是便宜了啊，哎，你这个棋呢你看走了半天在这一带啊，黑棋白棋的收了半天被他围上之后，被他这一段的孩子被他抠木了，对，这个棋实际上这个压的时候白棋可能搬一个是一个拼的是胜负啊，更还有难说，就搬这个，中间它能成点木啊，就是说这个棋呢是一个白棋，也许还好一点，或者还怎么样，是一个难解难分，就是这让一点，哎，算了，哎，它粘上单粘吗？这就这样，嗯，让一点，这样的话，就这个扳很大，这里有断，这里有跳，中间的木很大，嗯，但是现在这一顶呢，被它这个一断出问题，那本来你要是退一退，这个棋呢。应该说白棋不差，形势挺好。刚才刘老师您说
搬这个是吧？对，那么黑棋搬一下，然后把这个粘上。哎，对，他走的，哎，对对对。他这个能长吗？啊，这个棋他可能他要拼你的了。他要长这个。哎，对对对对对。哎，这个棋啊，有可能有要出点问题了。哦。哦，跳在那儿，好棋，这是一个。有它的危险性吧，有危险。然后这样。这样的话，这样哦，这样要给我那个什么啊？对。他看来还是要再继续贴一个，继续贴，非还不可以，只能这样。再贴一个。贴一个，他再长。哎，对，长一个。然后你要贴过来吗？也有可能贴过来。哦。嗯，贴过来。贴过来挺狠的。嗯。这个棋呢，就有一定的危险性。他不，他断先手啊。对，就说这事儿呢。嗯，就说这个问题。你大概这样。我是不是要先把您冲断？我还在看断这个吗？断这个还是断这个断都可以，但是危险性很大。断这个危险很大，危险很大。这样。危险很大，这个危险有危险有危险。这个棋没活了就。是，这要杀棋，而且是要跟两边杀棋。我觉得好像黑棋不太行。没有棋的问题了吧？他这个。哦，这样的哈，哦，这样的话跟我这个哈，嗯，哦，这样是，我觉得黑棋不太行，因为白棋气长，嗯，我刚才我可能先挖呀，挖倒一下会好一些，但是能不能挖得着，这是个疑问。这个棋目前是不行了啊，这被他打断，这儿有扑，对，现在棋不够了，现在棋不够，嗯，觉得。这个棋，嗯，这个棋挖一个棋不够，被打完了一扑一点，大概棋不够。有可能气差一点哈，嗯，好，我们看看那个什么，这个气反正是有一定的危险性，嗯嗯，实战呢，他白黑棋是不会这么冒险，他就搬成了他中间，这么冒险，这个是一个比较就是说复杂，白棋这个时候可能是个，哎，是个是拼的，但是呢，他还是优势意识，他觉得这个当就算没有。没有动脑筋，就是本来就算成你的。可看。但是他断了之后啊，他没有看到人家这个断，主要是。哎，他以为你退，我就补一个。对。这个棋呢，他没想到是这样收的。哎，后面这个官子啊，嗯，黑棋收的也很凶，很厉害。他一打吃，他就退一个，嗯，他退一个。嗯。这地方要你断，是吧？这儿吃，这儿要吃。哎，对，贴是你的先手。现在。嗯，这个棋呢？走了这个之后，你看他长一个是先手，可以冲。为什么呢？这一不走，这一长，这一冲断你就死了。全掉了。哎，嗯，你的棋，这个棋呢，你就三目或者三目半，嗯，三目棋也就，哎，但是这个棋就六目多了。这很大呀，确实。哎，这个棋你只三目，这六目多，嗯，你这个地方已经亏了。没错。哎，这就亏了，这地方收半天，就是这个在这个局部这个地方让白棋一便宜啊。这个就是，哎，基本已经翻不过去了，要出问题了。这个棋黑棋就已经形势不错了，对，是的，黑棋形势不错了。这个被他最后抢到了这个，然后呢，我们看官子啊，白棋长了一下，长了一个，这是你先手，对，对吧？对。然后把这个拐了，拐是先手，这个都是他的啊，这个拐了，哎，他是挡住是吧？嗯，挤了一个，哎，这是你的先手。对，哎，这都是他的，那就没啥关子了。然后他打了一个吧，打，他是先走了一个别的，他是这儿先手，他先走了这个，这个走了，哦，是吧？嗯。然后他顶了这个，他顶了一个，哦，这个棋，他怕被反顶是吧？对，顶一个挺大的。但是他这个也是非常大的棋，他选了一个这个啊，冲是吧？哎，有一个挤，单挤，这个也是，嗯，有目的棋，嗯，这个棋呢，又让你稍微难受一点。嗯嗯，大概老老实实只能是打这个，就粘上是吧？打粘上，打完了粘住。粘上是普通，他是去打了这个，嗯，被他扑了一下。他哦，他是次序是冲完了几的是吧？对对对对对，被扑了一下，你现在不能贸然走着走着你死掉了，这不行啊，是吧？这都连不回去。对啊，你只能是跟着老老实补哪个，还是补的这个？补的这个。补的这个被他一粘，粘回去了。对你再不走，被我这一扳呢，这个棋里面呢，三目，三目棋，嗯，所以这个也很大，必须得走，也走，也是个急的。那这个你看被他这都便宜了，对，对，实战，然后他团住，团这个，嗯，啊，你看
这都被他打着了，他把这个黑棋收的，而且你这个有可能还损了。他可不是，这本来是往那儿打的，哎，对对对，现在白亏了一目，损了等于说这个还损了，白亏一目，这个是个决定性的，啊，这个决定性的。那我就想着他这一目不亏，输半目，不亏可能是半目。哎，现在呢，走成这样呢，就这变成了一目半。嗯，哎，现在就是基本就这么定性了。嗯，他这个棋他的走，然后就小官子了。对，小官子他比如说是这种，对他的这也打掉了，他这都收官就走这个，哦，是吧？哎，可以去把这个冲了，冲了，他是弯了，哦，然后冲掉了都，哦，都拐掉了。对，然后白棋搬粘了这个，啊，搬粘了，搬粘，对，搬粘这个，然后黑棋把这个打了，对，把这个挤，把这个挡住了，他是挡住，然后他团一个是这样说，这个，是吧？这个没走到，哦，这个后来是白棋走到的，啊，哦，然后黑棋立了一个，黑棋立一个，把这个也收掉了，嗯，然后白棋走这个，这个打吃，这个粘上啊。黑棋收了一个什么？我看，我黑棋这儿也可以，这可以收，把这个爬掉。啊，他后来打吃，然后再走掉了。最后呢就收成这样了。这期其实最后的结果呢是很细微的，就是黑胜四分之三子。刚才刘老师说呢，其实就差可一目半，最后一目半，一目半的话，那盘九的话，那就不差这一目了。对对对，也是确实是差一点啊。那么恭喜谢尔豪夺得这个首届王中王的冠军吧。好，我们讲解就到这里，谢谢您收看，再见。好，再见。